明明感冒已经好了，但就是咳嗽还是咳个不停。近来不少人发现身边咳嗽声音此起彼落，今年夏天咳嗽仿佛变多了。医师分析，因为有多种呼吸道病毒同时流行，首要的就是症状出现变异性的新冠病毒。像现在呢，很多新冠病毒呢被验出比较多了，那就是新冠呢有一波疫情还这样出来了哈。那我们最近有一个案例呢，其实是一个发烧的案例，这个发烧案例呢已经快70岁了，但是他就是像流感，就发烧、发冷、头痛、全身酸痛、很疲倦，合并咳嗽、流鼻涕，那验流感没有，后来验新冠就有。诊所医师也很有感，统计新冠患者的人数连续5周都在上升。其他会造成久咳不愈的原因，还包括鼻病毒、腺病毒、流感、人类间质性肺炎病毒和梅浆菌。本身如果气喘、鼻窦炎或胃食道逆流，也会加剧咳嗽。因此，医师提醒，一般症状如果咳嗽拖了2-3周都还没有断掉，就要就医，找出确切原因。假设你是气喘引起的，我要用的是气管扩张剂，我可能甚至还要用到类固醇，这是气喘的咳嗽。假设它是鼻窦炎引起的，我也要用抗生素，要吃一个疗程。假设是梅浆菌引起的，我要治疗梅浆菌本身，我可能要用一些红霉素类的药、四环霉素类的药，去治疗你。所以咳嗽是很多疾病的共同的一个症状，所以有时候我们讲医先加底少，就是因为我们要找原因，有时候很难的。不同原因的咳嗽治疗方式也不一样，不能够一视同仁，只喝止咳药水，否则治标不治本，还是只能不断苦苦扫。8大新闻和平李松元采访报道。